本期话题：称呼上的谨记。中国是礼仪之邦，讲究名不正则言不顺，讲究上下尊卑。当然也必须讲究人与人打交道时候的相互称呼。你看同学之间、朋友之间、同事之间、街坊邻里之间，有各种各样的称呼。如果不讲究，轻则被人觉得呢你不懂事、没礼貌、没教养，重呢就让人反感了，引发矛盾。无论是在家庭、职场还是社会人际交往过程中，叫别人一个合适的称呼，就能看出你的情商高低，看出你的修养高低。所以今天呢，咱们就来给大伙说说这些称呼上都哪些谨记。咱们先说家庭称呼里的谨记。有的人总觉得说是这个称呼对外人嘛，你像领导啊、同事啊、朋友啊，自个儿家里人你这都一家人呢，还有什么谨记？那可不是。你首先咱们说家庭称呼里的谨记啊，第一个，对父母是很忌讳直呼姓名的。在咱们中国呢，一个家庭内部搞清楚相互之间的称呼是处理家族关系的基本功。我们那时候小孩刚开始学说话时候就已经开始接受见到什么人呢该怎么称呼的训练，尤其是过年过节家庭聚会上。你看我们小的时候呢，那爹妈带着你比方说这是你三姑，这是你二姨夫，这你得叫舅姥姥。就那个时候开始我们就学会了见到什么人你得该怎么称呼，说什么话，基础礼仪就已经有这个培养了。但是现在的情况跟以前就不一样，关于称呼的基本教育越来越被忽视。独生子女时代呢，这亲戚关系比过去简单了，再有时候由于城乡差别之类的，亲戚这走动也少了，甚至呢连父母这个称呼都淡化了，哪还在乎七大姑八大姨呢？我身边就有很多小青年对父母呢不叫爸爸妈妈，而是以老王、老张、老李，有时候甚至还直呼姓名。说好听点呢，这叫以朋友的方式相处；说不好听的，这就叫没大没小。你看中国从古至今呢，都遵从子不言父名的这个礼仪，就说呢儿子不能轻易说父亲的名讳。你看司马迁《史记》里就能看出，司马迁他父亲呢叫司马谈，所以凡是这个谈字在《史记》里一律改成同字。本来这人叫赵谈，改成赵同；李谈改成李同。你看起来好像是错字，其实司马迁有意在避讳。所以这个呢是中华民族的一个传统礼仪。当然咱们必须承认，现在的社会不像过去那么封建，也不是说非要上纲上线把不礼貌的这个帽子戴给现在年轻人，只是这一切在外人眼中看来不太正常，甚至有悖文化传统。我给大伙说一个事儿就是有个女孩很小的时候跟爸爸妈妈呢就无所谓，叫什么她也不在乎，她一直管她爸爸叫老吴，然后对她妈妈直呼其名。她母亲比方叫李淑英，她管她爸老吴，喊她母亲李淑英。虽然开始的时候她爸她妈呢对她这个事儿纠正了一下，但慢慢就习惯了，而且对这个孩子很娇惯，所以这女孩也没觉得有什么影响。一直到她谈恋爱以后才发现这是个严重问题。她男朋友第一次登门到女孩家，这女孩呢就向男朋友介绍，这是我们家老吴，这是我们家李淑英。这个她男朋友听了之后很尴尬，肯定不能顺着她这么叫直接叔叔好，阿姨好。事后这个男孩很奇怪，就问这女孩说，你怎么可以直呼父母姓名这在我家是绝对不允许的。这女孩就跟他解释说，我从小到大一直都这么叫，我和我父母就像朋友一样，这有什么不好的？还指责这男孩太上纲上线。结果这两个人因为这事儿就较上劲了，互不示弱。最后一边交往呢，俩人一说的这事儿就冷战，最后就因为这个分手了。男孩最后对女孩说了句什么话呢？说从这个问题上我看到了你对家庭的态度，我没有那个自信能跟你同步。你由这事儿可见称呼他不是闹着玩的。你可以偶尔称呼父母名字，比方说你劝你爸爸是老王你又偷抽烟了，不能再抽烟了，老李你得注意休息别打麻将了。你通过这种很亲昵的方式呢，可以增加话语的效果，但是呢你不能把它变成一种习惯，尤其忌讳在外人面前直接称呼。
哪怕你爹妈可能不觉得什么，但别人听了会觉得别扭，所以你不顾及周围人的感受也是不礼貌的行为。那么说到这儿呢，可能有人会说既然呢直呼父母姓名不礼貌，那是不是说明越礼貌就越好呢？也不是。你看你直呼父母姓名不礼貌，如果你故意就把它弄得很文雅啊，显得特官方，也没意思了。你比如说你用这个父亲母亲呢、家父家母这些尊称，在这里我要说明呢，我虽然反对直呼父母姓名，但并不主张在称呼上过度的咬文嚼字，故作文雅，因为这不仅让你显得异常的酸腐，弄不好啊容易漏洞百出，还容易出笑话。因为每个人的学问呢，不见得都能到自如的驾驭这些文雅称呼的程度。朋友们可能还记得中央电视台有个节目，有位主持人跟嘉宾交谈呢，一口一个你家父身体怎么样，你家父最近忙什么，把人听得尴尬症都犯了。这个家父是用来自称的，称对方的父亲为家父，难道你俩是一个爹啊？所以说呢，你跟朋友谈论对方的父亲，如果双方关系特别铁，完全可以呀，不拘泥于这些礼节，直接说你爸爸最近身体怎么样，或你们家老爷子怎么样。所以这家父他不是随便说的，他有特定的场景。还有呢，你像令尊，令尊呢也是您父亲，这样的词儿也要慎用。令尊只能用在第二人称里面，你跟第三方谈话就不能用了。我就在有个微信群里就看过这样聊天内容，这个比方说这个甲对乙谈论丙的父亲，说丙的令尊最近挺忙。你看这种故作文雅的用语，恰恰暴露了你这个古文字的修养不到家，你没法驾驭这类的称呼，这骨子里是没文化的。其实你直接说他爸爸怎么样啊，他父亲如何如何呀，你何必把这个事弄这么复杂呢？所以第二个忌讳，不要故作高雅。第三个忌讳，咱特别强调一点，就是现在的年轻人啊，已经忘了基本的礼貌，那就是忘了对长辈说您，张口闭口的对长辈你怎么样你怎么样。你看我说一个，就是去年我们这个出去有一趟旅游，到这个河北的一个风景区，那周边是村庄，我们自己出去溜达呢，我就带着一个我的下级，能有20出头吧，小孩刚毕业。我说走这一圈呢，发现呢这个找不着道了，不知道回到那个公路道怎么走。我们从车上下来呢，看前头有个老头在那卖西瓜，我意思我说你去问问上那道怎么走。结果我们这个小孩呢就把这事弄砸了。这个孩子在家里直接管他爸爸就叫名字，他觉得这是民主，他爸也管不了。结果呢，这孩子过去问那个卖西瓜的老头，就问他，那个你知道去哪儿怎么走吗？这老头也不是吃素的，也是老炮一路的，一翻白眼，怎么走啊？你走着走呗，你看你开车的开车走呗。你看这话横着出来的，我在车上一听这不对，我就赶紧下车了，我赶紧就接过话，我说老爷子，劳驾打听个道，我们呢要上哪儿，您看怎么走啊？我这话说完，这老头看我一眼，可能是认出我来了，你看人家这梁师傅说话，毕竟人家这个岁数在那儿，说话就好听。我告诉你吧，顺这儿怎么走，就把道指给我了。你看有人说您，那不北京人这么说吗？其实我们不妨学北京人，把你改成您，表达你小辈对长辈的尊敬之心。有时候平辈呢，你对方很尊重，你也可以用这您。北京人这个您这个称呼是从小灌输到孩子习惯里去的。不少的北京的朋友都说他们小时候因为说话没注意用您，挨了家长不少打。这您字把你放在心上就是个您，所以你看您和你在发音上有很小区别，但给一种很尊重的感觉。就咱们得学会在称呼里尽可能多的使用您。那么咱说完这个家庭称呼禁忌，咱们再来说说职场称呼禁忌。职场称呼你要运用的恰如其分，可以拉近上下级同事的关系。你运用的不恰当，有可能就带来一些不必要的烦恼。你比方说职场称呼第一条禁忌，切忌叫错职级。在古代的官场呢，对称呼异常严格，而职级是首要考虑的因素。你比如一个刚刚中了进士的官员，
对着当时大明内阁首辅严嵩喊一句严大人，第二天就被发配到西南偏远地区了，这辈子你也别想回京做官了。为什么呢？因为带姓氏的，你比方你说严大人、张大人、李大人，这个称呼啊，它跟我们现在叫小张小李没太大区别，而且意味着这个关系比较疏远。你刚中了进士，刚当上官，你就对内阁首辅严嵩直接呼严大人，这是很不礼貌的。一般来说，下级对上级的称呼啊，它要分场合。如果说你自己阵营里的官员啊，一般称呼一句老大人。对于其他阵营的官员呢，一般称呼官号，你比方说步堂大人、中丞大人、知府大人等等。当然，如果是绝对亲信，还有其他称呼。你比方说严嵩的绝对亲信，就可以称呼严嵩为严阁老，不用加上大人。前提是关系必须到位，如果关系不够，你喊错了就等于得罪了一个集团。那么古代官场当中呢，就有严格的职级区分。到如今的职场呢，尤其是在事业单位或国企更是如此，一定要弄清楚对方的职称、职级，你再称呼。尤其是正副级，你比如说主任、副主任、处长、副处长，一字之差区别极大。你弄清楚职级之后呢，在他职级前呢加姓氏就好了，你像刘局长、王处长、李局、张处等等等等。第二个职场称呼谨记，切记叫得很亲昵。咱举个例子吧，说陈小姐呢原先在一家私企上班，直接主管是个年轻小伙子，大家都喜欢叫他帅哥，他也一概笑嘻嘻的就应下来了，还挺享受。后来呢，这陈小姐跳槽了一家有规模的大公司，发现自己主管也是个年轻小伙子，于是他也按照原来那小公司的叫法也叫帅哥。但他不知道的是，这家公司的制度一向很严谨，你看他这么大胆亲昵的称呼领导，不少人就揣测他是不是有啥背景。而被他称作帅哥的那个部门领导呢，很尴尬又不好明说。陈小姐一开始还浑然不觉，过了一段时间她才发现，主管呢经常跟别人有说有笑，但一跟自己说话，那态度一本正经，除了工作上的事，其他话题基本不交流。其实这位主管呢这么做，就是被他那句帅哥搞怕了，得特意的跟他撇清点关系。所以想称呼得当呢，最好是投其所好，你得考虑对方的性格和喜好，尤其是领导。如果这个对方很死板，你就直接称呼经理、王总、李总。如果对方呢很好交际、很外向，你可以直接叫头、老大，这都挺合适。如果人家是海归回来的，那你索性投其所好，就管他叫他英文名，这都很合适。那么下边职场称呼还有一条谨记，就切记不分场合的叫绰号。在职场当中呢，总有些人喜欢呢给人取绰号。其实对于关系一般的人来说呀，自作主张给对方起这么个绰号，或者随意道听途说的用这些绰号去称呼对方，非常不礼貌。即使对方不介意，也只能用于同僚之间日常交往，不宜出现在正式场合。你看我参加过有一个这个公司的一个年会，照理说这年会就算挺正规场合，结果会议上呢，这负责人跟我介绍呢，参会这些人员，他们当然都是平级的。结果你听他介绍，这全说这些外号，李大拿呀，是什么这个小狼啊，那个猴子，你就是作为一个外人，你听着挺烦。你觉得这个场合应该挺正经，怎么突然变得这么不正经了？尽管这个公司是一家艺术类公司，需要个性创造，但是过于个性，人家就会认为你不正规，所以特别需要注意。还有的时候呢，你觉得跟这个你的同事谁不外道，把当初你们原来是同学的时候那绰号也叫出来，一下子让他在一些新同事和下级面前感觉威风扫地，这个特别忌讳。另外你找你朋友去了，你朋友作为领导正给大伙开会呢，你推门进他，二狗子今天咱吃饭去，你说你这领导面子呢？你这同学他当领导他面子往哪搁，这个很难堪。就说五花八门的绰号还容易给一些员工造成信息识别上的混乱感。另一方面，过于亲密的称呼方式容易划分明显的这个势力范围，容易使新成员产生一种隔膜，觉得你们关系这么近你们肯定跟我不是一回事所以像这个绰号这种事使用起来一定要谨慎，要分清场合。职场称呼的第4条谨记，切忌倚老卖老。就除了以上我们提到的3种情况，在职场当中还有那么一群人，不管级别高低，不管什么场合，都喜欢呢叫小什么。比方说这个小冯，这位小冯呢已经当主任都当2年了，但是呢这位张师傅每次正式场合都喊他小冯。
当然这张师傅的年龄资历啊，确实比这小冯要老，但是你竞争上岗，人家是真材实料的部门领导，你叫一声主任有那么难吗？没那么难。那么张师傅这什么心态？典型的倚老卖老。在职场上啊，这个有能力的人在竞争当中胜出来，已经打破了传统死板的论资排辈，所以年轻上司年老下属的模式呢并不少见。不过呢，总有一些想不开又不服气的老同志，对那个年轻上司经常以小称之。事实上呢，这种倚老卖老的称呼方式不明智，不但使你看起来气量狭小无风度，更在于呢，你等于张扬了你这种不屑一顾的情绪，有损于整个团队的协作气氛，不利于自身工作的开展和人脉的积累。这不少新人就问了，说那职场上有没有能通吃的称呼？有，你比如说哥哥姐姐都行。其实这是个弹性很大的称呼，既有对年龄身份的确认表示尊重，又暗含了一些撒娇的味道，能迅速拉近感情。当然你叫哥哥姐姐这情况因人而异，比方说呢，你这部门有个女主管，看起来30多岁，还是单身，也从来不对外透露年纪，而且对打扮特别讲究，还讲究经常吃一些燕窝之类的这个保健品。这种情况下你可别乱叫姐，弄得好像她多大岁数，她听着会非常不高兴，说不准你就把她呢惹怒了。所以这哥哥姐姐也要得看对方什么人。那咱们刚才呢说了家庭的称呼禁忌，还有职场称呼禁忌，那么这两者之外呢，还有一个社会交往。那么社会交往过程当中称呼有哪些禁忌呢？第一条禁忌，比较忌讳使用小姐同志这些特定称呼。你往首先在使用特定价值的称呼，比如小姐同志，这要注意。小姐这个称呼呢，几千年来呢被大家闺秀专用，可自从改革开放以来呢，逐渐就成了失足妇女的代称。现在如果你叫哪位女士小姐，有的时候容易被骂。所以在人际交往过程当中需要称呼小姐的时候，你不如换成美女，或者现在很流行很火那个小姐姐，这都比这个要强。那除了小姐这个称呼意义发生变化，同志这个称呼现在也不能随便乱叫。同志这个词呢，起源于辛亥革命，流行于第一次国共合作期间，一直延续到这个文化大革命结束，直到现在呢，这个中国台湾那边国民党内呢之间仍然以同志相称，它的寓意呢就是为相同的目标而奋斗，志同道合。在上个世纪50、60年代、60、70年代，人与人见面打招呼，不是叫老师，不是叫老板，不是叫师傅，也不是叫美女帅哥，而是一般都叫同志。那时候叫同志呢，把人心里叫的暖烘烘热乎乎的，拉近人与人间距离。同志那时候成了志同道合，甚至是一种身份的象征。那过去呢，同志这么叫，现在不行。现在同志这意思有点变了。什么意思我不说你也明白啊，就说你现在滥叫男同志女同志不行了，人家听了会产生歧义。而且现在正式场合称呼同志也少了，我都不记得在工作场合得有多少年没有人管我叫老梁同志了。那么现在我们看同志呢，就是在新闻里边某些领导人亮相要带一个同志。同志这个称呼呢，逐渐也成了公务人员的标配，他在这个社会交往上已经一点点淡出了。所以我说像小姐同志这样特定称呼要琢磨好。第二个这个社交交往称呼的忌讳呢，像师兄弟别乱叫。你看着现在好像师兄弟挺传统的人，其实这个师兄师姐师弟师妹不能乱叫。中国人是讲究尊师重道的，也讲究师徒名分。师兄师弟之间名分确立呢，必须得有一个特点，就是有一个共同的授业老师。这个规矩是恒定的，同一个老师可能先后教过几波学生，或者同时教过许多学生。那么这些学生之间即使年龄差距大，你比方说孔子的弟子，年龄最大的秦商与最小的公孙龙、叔仲相差50岁，但相互之间仍是师兄弟关系，就是因为你是一个老师。但如果是学生徒弟再往下授业教学，后学者虽然仍然是在这一个学校毕业的，某个大学毕业的但毕竟是晚辈的，就不再有师兄弟关系，顶多算校友。你像有的这个高校搞这个校庆，你经常看差20、30届的这个学生管人叫师兄，管人叫师姐，那就不对了。因为你们不是一个老师的学生他老师跟你说你们就是一个学校的，所以这时候该怎么叫还怎么叫，不能乱叫师兄师姐。你看这个师兄这不能乱叫，还有一个很严酷的例子，当然这个比较极端了，就明朝永乐皇帝就明成祖朱棣，
杀那方孝孺。方孝孺这是不听他的话吗？比较耿直啊，认为是你这个朱棣呀，你虽然是叔叔，你跟侄子争天下，你这等于是犯上。这个史书当中说，杀方孝孺的时候呢，连座死了847个人。为什么死这么多呢？永乐皇帝问方孝孺说：“你就不怕诛灭9族吗？”结果方孝孺豁出去了，说了一句：“诛10族也不怕。”你想这朱棣呢，连亲侄子都不放过的狠角色，真就杀了方孝孺10族。咱们知道株连9族，9族是父族3、母族3、妻族3，合起来为9族，就父母妻。方孝孺被杀的第10族是什么呢？就是他直接教过的学生。他学生教过的学生虽然师出同门，但被排除在了10族之外。所以也就说呢，真正是要师兄弟死的，师侄那一辈再往下就逃过一劫了，就是他自己亲传弟子。所以这诛灭10族在中国历史上就这一次，多出那一族是什么？就是亲师兄弟。所以这亲师兄弟称呼他不是乱叫的。那社会交往称呼的第3条禁忌是呢，老师也不能随便叫。就什么是老师呢？韩愈在1000多年前《师说》这文章里就说了，师者，所以传道授业解惑也。就老师教学生做人，传授知识，就连说话做事礼貌等最基本的行为准则都是老师一点点教给学生的。所以古人呢是很尊敬教师这个职业的，这样才会有一日为师终身为父这说法。就在最近几年呢，老师这个称呼延伸到各个领域各种场合，似乎什么人都可以被当成老师。堂而皇之以师自居，我们在电视上可以随意听到，可以在网络上可以随意看到，人们对老师的称呼不那么崇拜了，说出来也没什么严肃的感觉了。娱乐在这个社会上是不可或缺的，但有些文化和称谓不适合用在娱乐上，就像老师这个称谓。你们要为了收视率产生那些音乐选秀节目，几个不知名的歌手对着过气的有资历一些老歌手一口一个老师喊着。网络上呢，那些所谓呢学校啊授课呀，也妄称自己为老师，往往自我介绍就说你请叫我什么什么老师。单位招聘的时候也希望呢别人称呼自己为老师，甚至搞传销的也自称为老师。跟有没有人跟他交学费学东西没有关系。老师这个称呼是不能随便用的。我们把老师这个称呼搞得商业化娱乐化，使原本神圣的称号低俗化，那么对真正名副其实老师是不公平的。就咱们不应该对老师的称呼如此轻薄。所以说在交际过程当中啊，称呼往往是传递给对方的第一个信息。不同的称呼不仅反映了交际双方的角色身份、社会地位、亲疏程度，而且也表达了说话者对听话者的态度和思想感情。而听话者通过对方所选择的称呼形式，可以了解说话者的真实意图和目的，更能看出一个人的情商高低。所以为了保证交际的正常进行，咱们前面说的关于家庭啊、职场啊、社交过程中的称呼禁忌，你一定要记好了。我在以前呢研究这个网络借贷这个社会现象的时候，发现了这么一种现象，我估计有很多朋友也会注意到，就是我们的当代大学生里边呢，有这么一群人，数量还不少，就是他们的家庭情况呢，别说是富二代了，他的家里甚至挺贫困。可是这种大学生呢，该吃吃该喝喝，穿着潮牌的衣服，也搞什么生日宴会，请这个请那个，也用最高档的手机，就什么都得最好的。你如果要不了解他的家庭状况，你以为他家里一定很有钱，其实他家里还很贫困。那么没有钱了怎么办呢？就向父母要。父母实在也没钱了，很多这样的大学生呢，就打上了网络借贷的主意。现在那个校园贷有各种各样的情况，结果是没钱就贷款，没钱就贷款，到最后贷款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越滚越大，到最后还不起了。这个时候呢，就会通知家长啊，通知老师，结果把他们家长啊可能攒了一辈子的血汗钱都搭进去了，害人害己。每一位做家长的都不希望自己的孩子输在起跑线上，于是乎他们开始了各种捧在手心怕掉了，含在嘴里怕化了的关爱操作。殊不知这份看似贴心的关爱换来的很可能是一生中跨不过的关爱。老话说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可现如今却不可同日而语。想想自己当年受过的穷，就算吃糠咽菜也要让孩子富起来。永远都是父母眼中呵护备至的那个孩子，一旦离开了父母，却成了永远都长不大的害子。
倘若你不对孩子先下手为强，生活就会对孩子后下手遭殃。面对家与家之间的贫富差距，如何才能让教育不差劲？本期良知跟有孩子的家长大人们聊一聊，望子成龙要有方。应该说现在这种类型的大学生在高校里可以说每所高校里都有。那么说这个责任在谁呢？固然这是这孩子自己弄出的问题，可是我们说家庭教育绝对是造成这种现象的最主要原因。我们过去讲说是寒门出贵子，白屋出将相，现在看呢，寒门出不出贵子不知道，寒门却出了不少败家子儿。就穷人家有很多孩子居然是败家子儿，这好像跟我小时候遇到的情况不一样。因为在我们小时候说败家子儿好像都是家里有钱人培养出来的，而穷人家孩子咱有那么句话吗？穷人的孩子早当家，懂事立事都早。可是现在看还真不是这种情况，往往很多穷人家孩子却出了不少败家子儿。那么这个我就想起在以前的春晚里有段相声，牛群冯巩说的，叫瞧这俩爹。就说呢，这俩人觉得自己这孩子呀都不太好，这出现什么问题了呢？俩人总结说，再穷不能穷教育，再富不能富孩子，说不能让孩子生活条件太好，得让孩子吃苦。说容易啊，真做起来难了。哎呀，我们孩子岁数还小啊，是不是受不了这苦啊？哎呦，我那是亲生的，我哪能让他受这苦呢？到最后根本执行不下去。所以时至今日呢，我们会发现一个好像跟过去相比逆反了的社会现象。也就是说现在啊，好像寒门出贵子变得越来越难的原因，不仅仅是社会阶层固化，也有很多穷人家的教育方法不得当有直接关系。那么说为什么现在寒门出了很多败家子儿呢？我想从父母的教育上来讲，有这么两点值得大家警惕。第一个是呢，父母由于自卑带来的补偿心理；第二个呢是过低的估计自己孩子的承受力。咱们给大伙一个一个分析。咱们先说父母由于自卑带来的补偿心理。在我小的时候呢，这种自卑补偿心理基本上没有。为什么呢？就我们那个时候吧，计划经济时期呢，家家的条件呢也差不了太多。比方说你家有点钱，我家没钱，但是我们吃不上的东西你也吃不上，我们用不上的东西你也用不上。就是基本上社会物质相对来说都很匮乏，所以这时候呢，经济条件呢，在每个家里的决定性因素不是那么明显。可是随着改革开放呢，市场经济呢，穷富差别呀开始拉大了，这时候出现了一个变化。就比方说这个经济因素，在每个家庭教育里边起到的决定意义是越来越大。你比方说这孩子长大以后，就是一结婚都是人家得问呢，你家有没有车，你家有没有房啊？你家什么条件呢？这样往往家庭条件相对一般的这个父母就会觉得自个儿孩子没有找着好对象都是自个儿原因，咱没给孩子打一好底儿，这孩子这个家庭经济状况不行是父母的责任。很多父母就把这事往自个儿身上揽，觉得自个儿对不起孩子。所以这个时候呢，有的父母就想了，你说你将来你个人混啥样我管不了，那你自个儿造化。可是在你成长的小的时候，我可不能让你吃这亏啊！我得对得起孩子，别人家有的我都得有啊！我甚至别人家没有的我都得给你弄来，我不能让孩子童年的时候吃这亏，我得尽我所有的能力补偿你。所以往往父母越是自卑，越觉得自己是弱势群体，觉得自己家庭条件不好，越不希望自个儿孩子受苦，甚至把正常的教育他都当成受苦，把孩子受苦当成他的耻辱。就我们父母本来就没什么能耐，再亏待孩子，将来你说他再混不好再怨我们，所以我们小时候就得对他好好的，让他所有的都能见着，让他从小我们就富养他，让他能够见世面，别到大了以后弄得穷嗖的，心里再自卑。很多家庭条件一般的这个家长往往用这种补偿心理要补偿自己孩子，就他先产生自卑，由自卑产生对孩子的补偿心理。所以这是很多穷人家的家庭怪孩子一个重要的心理原因。就孩子将来啥样我不管，我别让他小时候受委屈，我要尽我所能去补偿他。其实这种现象呢，也不是说就现代人的心理，自古以来就很多家长都是这心理。你看咱别说咱说平民百姓，就皇上家族都有这事儿。就大明王朝时候，那个有个皇帝
正德皇帝明武宗朱厚照，他爸爸培养他的时候就是用着这样一种补偿心理。他爸爸叫什么呢？朱佑樘，明孝宗朱佑樘。朱佑樘为什么非常溺爱自己这个儿子，就明武宗朱厚照呢？是因为朱佑樘童年的悲惨经历。这个明孝宗朱佑樘他爸爸呢是明宪宗朱见深。这个朱见深很有意思，有恋母情节。他喜欢那个女人呢，比他大10多岁，万贵妃。你要查查这个历史呢，很有意思。就这朱见深和万贵妃不离不弃的，比他大10多岁。但是万贵妃不能生育，所以这个万贵妃呢，对于皇宫里头哪个宫女啊、嫔妃啊，要生了皇子了，咬牙切齿，一定想法给弄死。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说这个朱见深了，就明宪宗朱见深，很长时间就没儿子，但他也不在乎，他就真爱这个万贵妃。好不容易呢，这个明孝宗朱佑樘他母亲怀了他了，也把他生下来了。这时候万贵妃打发一个人啊，就要把这个朱佑樘给弄死。但这个人呢，良心挺好，这时候有点发善心了，就背着他呀，没把他弄死，然后还找了几个可靠的宫女呢，合伙呢，把这朱佑樘给养大了。这个朱佑樘一直到6岁的时候，才见着自个儿爸爸朱见深。朱见深知道有这么儿子呢，也挺高兴，就这么一个儿子，那就太子了。可这时候万贵妃也千方百计的想把这太子弄死，但可以说老天爷饿不死瞎家巧，这朱佑樘就在这种危机四伏的环境当中，一天天长大了，最后成了明孝宗，继承了皇位。那么他小时候这种惨痛经历，他就把这个呢形成了一种自卑的补偿心理，用在自个儿子身上。而偏巧呢，他就一个儿子，就这明武宗朱厚照。所以立他为太子之后呢，他把所有的爱心都搁到这孩子身上，把这孩子给惯的。你比方说找帝师，就皇帝老师教太子嘛，一旦要这太子调皮捣蛋，他保准护着。哎呀，太子顽劣，岁数小，到岁数大就好了，就给惯的一点样都没有。结果造成最后这个我们说明武宗朱厚照这正德皇帝上台以后，是有历史上有名的胡闹皇帝。就但凡你能想得起来这些胡闹的招，他全能想到。你比方说在这个皇宫里头弄出一个市场来，让宫女太监你扮成卖豆腐的，你扮成卖猪蹄的，你扮成那城管收租收税的，完他在里边逛，然后还在皇宫里开俩窑子，他去逛窑子去。你反正多胡闹的主意都能想出来。甚至那宁王朱宸濠说在江西造反了，明明王阳明在那边呢完全能够平叛，他非要玩个御驾亲征，半道跑到扬州呢，突然看到呢扬州有人杀猪，他突发奇想，说我也姓朱啊，他杀猪能行吗？号令所有人都不能宰猪，弄得百姓怨声载道的。明明那边王阳明呢已经抓住了宁王朱宸濠，他觉得不过瘾，你把那宁王放了，我跟他打一仗，我再把他抓住。王阳明说这哪有这样道理呀，劳民伤财也不能这样。最后没办法，王阳明把这宁王朱宸濠呢把一兵一卒没带，就给他放了，让他搁到个广场上，让这个明武宗朱厚照上去就把他抹金头笼二背捆上，就算把他抓住了。也就是说这个正德皇帝就这么一个胡闹的主，经常出去猎艳去，3宫6院72嫔妃都满足不了他。所以这么一个胡闹的皇帝是怎么带来的？就是让自个儿爸爸给惯的。他爸爸为什么惯他？就觉得一种补偿心理，我小时候遭罪了，我不能让我儿子再遭罪，我该给他的我都给他，我让他自由快乐的过自个儿童年。他却没想到成人不自在，自在不成人。你小时候过分快乐，什么都可着你满足了，你到大了一定有你满足不了的地方，那就容易滋生祸端。所以我说这个连皇族里头都不乏这种自卑带来的补偿心理。那富贵人家也有这毛病，你看《红楼梦》里边最典型的例子，咱们说这薛蟠，都知道他母亲老王家的金陵王家王夫人妹妹薛姨妈。这个薛蟠他爸爸死得早，打小薛蟠没父亲，所以薛姨妈就觉得欠自己儿子的，我得对我儿子好点。结果把薛蟠给惯得无法无天，看到那个甄英莲好看就要给抢回去当妾去，结果人家跟那书生冯渊已经都定亲了，他把人书生给打死了。就这样，这薛姨妈还动用各种势力手段，生生把这事给平下来。就《红楼梦》里那葫芦僧判断葫芦案那段就说的这个事儿。
唐儿这孩子也太胡闹了，人命关天呐！哎呀，听说金陵城薛家姨妈的儿子薛蟠打死人了啊！应天府的新任知府就是咱们家保荐的贾雨村。老爷，我家小主人买了个丫头，不想是拐子拐来的。这拐子先得了我家的银子，又偷着把丫头卖给薛家。我家小主人知道了不依，去找拐子索取丫头，无奈薛家乃是金陵一霸呀，指使他家豪奴竟将我家小主人给打死了。天下竟有这样放屁的事！打死人的薛蟠，就让他白白跑了不成？说呀！这。来人，在，把凶犯缉拿归案。是。小的听说，老爷补升应天府，靠的是贾府之力。这个案子里的薛蟠，就是贾府郑老爷夫人的亲外甥。老爷何不顺水推舟，做个整人情，了结了此案？日后你也好和贾府的人见面呢。薛蟠行凶斗狠，纵奴仆打死冯渊，准斗杀律，处以绞刑。醒醒，快醒醒！然而薛范已于半年前暴病身亡，冤债已尽了结，故念冯家贫弱无助，判薛家赔冯家烧埋费500两，当堂付清。是。当然，你这么惯孩子，那薛蟠肯定不会有好下场。你惯着他，他出去别人不见得惯着他。所以这个就是什么呢？由于自己的一些经历，感觉自卑，不能让孩子亏着，所以在孩子身上给予补偿。所以这是我们说很多穷人家惯孩子第一个重要原因，就自卑带来的补偿心理，不想苦着自个儿孩子。那么这是我说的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很重要，就是往往这样的家庭呢，他低估了孩子的承受力，就总觉得自己孩子还小啊，不能受这委屈，不能受那委屈。其实这个人呐，他就是在磕磕绊绊当中长大的。他不摔个跟头，他不知道疼，下次到这他跟头可能还摔出去。所以有的时候适当的让孩子有挫折，对他成长是有好处的。这就我们经常说的挫折教育。但是很多家庭呢，穷人的家庭呢，怕孩子吃苦，怕孩子受挫折。当然这几年西方的一些教育思想进来，好孩子都是爱出来的，要让孩子增强信心，其实这也起到推波助澜的作用。人呢，不受些挫折，永远不知道成长是怎么回事。你看，我举一个大伙都熟悉的例子，就说这种低估孩子承受力，总把孩子护在身边的危害。咱们看金庸小说《倚天屠龙记》，就张三丰呢，多少个徒弟？7个徒弟。大徒弟宋远桥、于连舟、于代言、张松溪、张翠山、尹离亭、莫生谷，7个徒弟，5当7侠。老大是谁？宋远桥。张三丰年事已高，也不问武林当中事儿，其实宋远桥就是武当的掌门。那么这个大师哥呢，为人冲淡谦和，武功还高，处事还公正，就是智商和情商都不低，所以他的声望呢，比一般的江湖上的门派掌门呢高多了。你别看他是武当大弟子，比一般门派掌门都厉害。照理说这样的人教育孩子应该很好吧？不行。他的儿子宋青书是武当第3代弟子当中出类拔萃的，可是你发现宋青书后来的发展远远对不起他这个家庭。什么原因呢？宋远桥啊，把这儿子当掌上明珠是护在身边，总怕这个险恶江湖啊对自己儿子呀产生冲击，说心理上打击啊，还是身体上受冲击，总把儿子护在身边。甭说是出去见世面，甚至就是追女孩，你比方说这个看上周芷若来，那都得派自己的这个师弟莫生谷去护着看着，就这事都不放心让他做。你想要不是6大派围攻光明顶，
这宋青书不定什么时候才能独自闯荡江湖呢。所以这给宋青书造成什么呢？总被武当派这种优越意识围绕。他爸爸总怕他承受不了外边的这个事儿那事儿，结果造成了宋青书以为天底下就武当山这么大，以为自己就了不起，在武当山第3辈弟子他最厉害，结果一出去跟张无忌动手，远不是张无忌对手，弄得他整个世界观都坍塌了。原来自个儿啥也不是，所以产生自暴自弃想法，再加上后来呢没碰上好人，碰上陈友谅了，被陈友谅呢设计利用，害死了自己的师叔莫生谷，一下子进入了万劫不复的深渊。后来又跟这个已经变得邪恶的周芷若混一块儿去了，练一些乱七八糟的，整个这人就此就堕落了。到最后弄了一个被张三丰清理门户，一掌给打死，然后把宋远桥掌门还给革职了。你看，这就是他爸爸宋远桥呢，总觉得自己儿子没什么承受力，不敢放手让他到江湖闯荡，结果越是这样，等孩子越大了越不好办。所以这个道理您各位一定要明白，就不要低估自己孩子的承受力。当然有人说，你说这是武侠小说里的没说服力，我再给你讲个现实当中事儿，就活生生的例子，这还是穷人家的孩子。这是2009年一个媒体的报道，就有个穷人家孩子叫杨锁，居然在自个儿屋里饿死了，屋里还有肉有菜，他都懒得做，居然饿死了。这什么原因呢？这个杨锁呢，打小他父母对他溺爱到一定程度，所以杨锁在他们这辈孩子里边呢，在农村他算长得最帅的，也最聪明的。可是他父母对他好到什么程度呢？他都8岁了，他父母出门带着他都得挑着担子让他坐担子里头。他父母什么理由呢？孩子小，走道别累坏了。8岁孩子了，居然还坐在担子里，他父母挑他出去。你要他父母一直这样也行，13岁没了爹，18岁没了妈。那么这个时候父母都没了，他伯父把他接到家来了，然后让他堂哥带着他。他伯父说你到咱家可不一样了，咱们家也穷，你也得干活，自个儿养活自个儿，你不能白吃饭呢。他堂哥就带着他呢到工地上干活。可是你想想，这时候他18了，前面这18年啥活他都不干。小时候这个杨锁也挺懂事，跟自己爹妈说啊，我跟你们下地干农活。不行，别把孩子累坏了，这身子骨累坏了有病可不行啊。在农村居然啥活没干过。到18了，他堂哥领他到工地干活去，哪受了这苦啊？干1天就受不了，手上起泡了，拉倒，跑回来呗。跑回来，他伯父很生气，说你这孩子怎么这么没出息，这么大自个儿不能养活自个儿，再撵他。一撵他，索性啊，我别说工地不回去了，你家我也不回来，我回我自个儿家。他自个儿家，当然他父母死了之后呢，屋子就在那闲着，他回去门关了，可到逍遥自在，屋里破成什么样，他跟猪似的躺那就睡觉，也不起来。饿了怎么办呢？在村里边转悠，到东家要一口饭，西家要一点，说白了吃百家饭，就成了活要饭的了。村子里边有些他亲属可怜他嘛，有的时候说你再给他1-2口。到后来他懒到什么程度，在家里炕上躺着，连出去要饭都懒了。所以他这几个堂哥回去不忍心看他那么饿着，就弄点东西给他送过去。有的村子里好些人说，那我给你，我肉和菜给你拿过去，自己也不会做吗？把肉和菜都搁屋里。他居然他自己不做。结果有那么几天天冷了，2009年12月份天降大雪，有好几天他堂哥说好几天也没看他出来了，别在屋里别再饿着。他堂哥好心做点饭菜呢，就去看他去了。一进屋一看，屋里头肉菜都搁在那垫板上没做，这人躺炕上已经冻僵了，冻死了。其实并不是冻死的，先饿死的后冻着的，就是他已经懒到这个程度了。你想作为一个成年人，一个20岁大小伙子怎么会这样呢？就是爹妈给惯的。爹妈认为他这承受力不行，不能干活啊，甚至走路都不让他走。结果人的功能用进废退啊，他的意识里头这懒惰已经扎下根了。所以到了这个时候，居然什么能力都没有，居然饿死到家里头。你想，这虽然是个极端例子，它不也说明一定问题吗？就是无论穷富，那穷人惯起孩子来惯得更狠。所以我说，你看这个穷人家惯孩子，无非这么2点：自卑带来的补偿心理，过分的低估孩子的能力。那可是我们现在这个时代，你会发现呢，真正有见识的父母，
他绝对不会这样教育孩子。而我们一对比，你就发现富人有见识的人远超过穷人有见识的人。这一点不是说我们对穷人歧视，这是一个客观事实。因为富人受到的教育，他见识到的世界，他眼界的开阔，不是穷人能比的。所以现在形成什么情况呢？富人家很重视教育，而穷人家惯孩子。其实富人这个团队往往他把自己的见识、自己的经历比较合乎教育道理的规律性的东西用到自己孩子身上，起到的效果非常好。你看咱们说日本历史上一位名人丰臣秀吉，丰臣秀吉呢其实出身很低，他后来成了日本的皇帝了，统一日本的大明就是皇帝吧。丰臣秀吉原来呢他只是一个下等兵出身，就他本身出身很低，但是他凭着自己后天的努力啊，一步一步熬上来，跟各路诸侯打仗呢获胜，然后一点点统一日本。其中呢他带自己孩子打仗的过程当中，他有一种教育方式，我们今天听起来觉得挺残酷，但你细琢磨琢磨，它有一定道理。就丰臣秀吉有一仗呢把敌人打败了，把这些敌人呢绑到城外呢斩首，都砍完人头之后呢，他手底下回报说，那个将军，这些人都杀了，说这么的，你带着我儿子，那时候他儿子多大？8、9岁才，你带着我儿子，让他到这个城外给我抱一个人头回来。当时他媳妇就不干了，你干嘛？这孩子那么点儿，这抱人头，你亏你能想得出，多可怕，多恶心呢！你别，丰臣秀吉说不行，我现在风里来雨里去，过的是刀头嗜血的日子啊！我这天天说白了，这随时可能在刀光剑影当中出问题。那我的儿子跟着我想要生存，他必须尽早要适应这个严酷的环境。这怎么了？让他练胆长见识去，让自己手底下拽着自个儿子出去。他儿子也害怕，吓得哇哇直哭，但最后呢抱着个血淋淋人头回来了。丰臣秀吉是哈哈大笑。当然听这个呢，你可能这个咱心里头不舒服，说老洛克菲勒带自个儿孙子，让自个儿孙子来爷爷抱抱，让他从远处蹦过来，一蹦他躲开，自己孙子啪摔那摔得直哭。他爷爷说告诉你啊，不要相信任何人，包括你的爷爷。咱过去总拿这个批判资本主义腐朽、资产阶级冷酷的本质。其实我们把这个道德审判的因素抽掉了，你想想这种教育有没有必要呢？它其实就是告诉你，在你生存的环境当中，我们要形成什么样的防备之心，我们要具备什么样的素质。而这一点无论是洛克菲勒还是丰臣秀吉，他不是穷人吧？那么他正在用自己的见识为自己孩子将来所要面对的环境打下预防针。我们再举一个更正面的例子啊，李嘉诚两个孩子，我们也知道李泽钜、李泽楷，这可以说是亚洲首富培养孩子培养的非常成功。现在这俩孩子从不同的角度接了李嘉诚的班。当初李嘉诚怎么带他呢？这两个孩子在香港小的时候上学放学必须坐公交巴士，就公交车。后来这俩孩子也不满，说我们学校门口有些有钱人家的孩子都开车接送，说我们家比他们有钱多了，凭什么我们得坐公交车呀？还累还远还费事。李嘉诚告诉这俩孩子说，你想你要天天坐那个专车来回，你啥也看不着。公交车上面呢，社会三教九流各阶层都有，这是真正的香港。你在这车上能了解社会不同阶层的人，你们长见识多快乐呀！包括这俩孩子上大学，那个李泽楷在美国上大学，上大学呢就是你正常的生活费，每个月反正就给你打这些维持你生活。李泽楷喜欢山地车，想买个漂亮山地车，对不起，家里不会给你这钱的，你自己在美国刷盘子洗碗打工挣这份钱。而且这小哥俩小的时候，长江黄埔实业一开会，就把这俩孩子整来，在会议室边上小板凳上坐着，大人干啥你不明白，你听你看我们这做正事的时候什么样。就是李嘉诚在教育孩子这方面绝对一点都不惯着，提早就把他将来要面临的环境给他带来一定印象。所以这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富人家，你看他怎么教育孩子。所以在这一点上，咱大家真应该好好反思反思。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呢，我们毋庸讳言，很多时候呢贫富差距拉得挺大，所以在一定程度上带来一些阶层固化的一些社会疾病。
就是可能呢，你家有钱呢，下一辈也挺好，大下辈也挺好。你要没钱呢，可能下边几代人会受些影响。我们说这个差距，我们今天承认，我们社会也在一点点克服这样的毛病。但问题就是，本来贫富差距就容易造成教育条件上的差距，就富人家的教育条件肯定比穷人家要好，然后你穷人再没有一个合适的教育方法，那岂不是造成贫富差距越拉越大吗？就我们眼下收看我们节目的朋友，如果你觉得你家庭环境一般，甚至是贫困，那么你想让下一代摆脱这个环境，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能力不够，硬件不够，那起码在软件上你应该改变自己的教育方法，不能惯着孩子，提前给予孩子在社会生存的能力以及优秀的综合素质，而不是不能让他吃这苦，不能让他吃那苦，让他这么好，让他那么好。你今天惯着他一点，将来社会没人惯着他，那他就完了。而且孩子都是这样，小时候不吃点苦遭点罪，到大了他要吃苦遭罪，到老了他要吃苦遭罪。你衡量一下子，哪头轻哪头沉呢？其实道理说一千道一万，老祖宗留下的一句话是最有道理的。我希望每一个家庭条件一般的这样的为人父为人母的要记住这句话，那就是惯子如杀子。这句话在任何时候都是颠扑不破的真理。